乡下的农村生活，做剁辣椒午餐，给爸妈做辣椒炒肉拌粉，看有多香。老爸种的辣椒啊，第二茬又红了，今天把它摘回去做剁辣椒。这根辣椒树都压弯了腰，好啃长啊！这块地摘完，还有2块。在我们湖南的菜园子里面呢，其他的菜可以不多，但是辣椒必须要够。再换个地方摘。下面的红的不多。全是青的，然后又在这里捡好吃呢。昨天摘的一个西瓜，先盯着啊。把这个辣椒籽选出来一些，做出来的剁辣椒会更好吃。这次长记性了啊，一定要戴个手套，不然呢，不止手上，脸上都会辣。我来帮你弄走啊。那戴手套啊。哦，那我去用手包怎么样？不是，那人家。后面的辣椒还好啊。我怕烂这头。那没问题的，少吃点点哈。应该有很多人不认识这个东西啊。以前喂猪喂鸡啊，这个东西必不可少，用来剁红薯、剁南瓜，特别好。看，就这样。我都全副武装了，大家尽量离远一点啊。加姜的一个收吧，姜加了不说，不香说。剁碎了之后拌在一起，剁好加盐。尽量用这种小瓶子装，这样开封之后啊，1个星期就能吃完。这壶铝罐加的大成了。这么多，拌一下。老香了，等一下我可以多吃一点，正好这几罐装满，擦干净，盖上盖子。是今天所有的收获，这个就放冰箱。中午咱就煮点米粉啊，咱剩半袋。全部下锅，先煮上5分钟。看今天的西瓜盲盒红不红啊？哎呀，感觉还没熟啊。
哇，还可以哦，看，怎么感觉闻的味儿不对呀？尝尝啊。坏了，不能吃了，拿过去喂猪吧。煮了5分钟，又给它焖了一下，应该可以了。快速给它冲凉水，这样的就会更筋道。再来点青辣椒。大家认识这是什么辣椒吗？吃粉啊，一定要配点干菜。这是我们去年晒的高笋，这个是采摘的笋子。姜、蒜，最后再切点肉。下粉起个么多啊？我搞的我去哈，越甜的不吃的东西我这里哈。菜籽油，大蒜，刚刚做的剁辣椒来上一勺。这个笋子是腌制的，里面有盐，不需要任何调味。菜籽油，万能剁辣椒，烧水下锅，味精、盐巴，出锅。前2天做的粉蒸肉啊，再把它热一下，炒硬了，放在冰箱里面，再裹点水。今天咱们做盖浇粉啊，鸡精来一点，盐巴、生抽、老抽、土色，自己做的葱油来一点，葱，昨天做的驼子肉，这个油就刚刚好。咱们烧开水。蒸肉也好了，出锅，这煎过的好香啊！不用洗锅啊，直接放油、大蒜、姜，放五花肉啊。干菜跟蛋肠啊。好，辣椒。最后放瘦肉，来勺盐、味精、老抽、生抽。出锅前一定要来点今天的新鲜剁辣椒，放一下，给点汤汁，等下拌粉的时候就更入味。刚刚好，辣椒炒肉。哎，7分的啊，那么多啊？啊，好吃多少一点。来，我开过多少啦？吃不完哦。哎呀，肉大家呀。真熟。味道好。7分没得没得菜，再给你开罐鸡爪啊！哎呀，真熟啊！无骨鸡爪，哎呦，真熟大家还可以加啊！完全到啊！还没加环节。那多。
先把粉拌一下，这样的粉才入味呀。朋友们先吃，我就不客气了啊。哦，这个辣椒炒肉拌粉呐、真的一绝。土豆白加。吃鸡腿，人没归回去。不管。你喜欢的？这个酸酸的还挺开胃的。吃到最后全是肉了，拌一下，一举两得。笋子，这个稍微有点咸了，还高笋，去年的高笋丰收啊。这个好吃，甜的。可惜这天气太热了，吃饭没什么胃口，只能吃这么多。